早上9点多一点，兄弟们，这会儿天还没亮呢，起这么早就吃个羊头过来。一个20块钱的羊头肉要一下。啊，皮子来上点。来，好，谢谢。找到了一家人家小店儿，大冬天的也不用在外头站上吃了。20块钱的羊头肉，哇，这汤炖的油油的嘛。这老板给的全是这样的肉。太香了，第一口就永远最香的。之前没吃这一口了，还真太香了。你看这样子，有皮有筋儿的，肉就主要吃这种的。谁说吃肉吃不饱的啊？就说这羊头啊，你每次吃上20块钱的肉刚刚好，几天不吃还香得很，稍微多吃一点马上打头呢。20啊，老板。哎，对。好。好。走了。好。谢谢。